这个尖了翅膀的喜鹊，哪里跑？要把它抓住，其他的老欺负它，拼命啄它。这已经放生了好久了，看这没有翅膀，它都能活很久。没有翅膀它也能活，只不过是我附近食物比较多。这些都打它，都喜欢打它。其他的都欺负它，这个东西它就是喜欢欺负弱小。哪一个受伤了，哪一个什么残疾了，哪一个飞不了了，妈怼着它啄。我要把它翅膀毛全部拔掉，拔掉让它长新的，不然要得好几个月才能换。一个月之后它就有飞行能力。等一下拔掉的毛，拔毛要拔这种老掉的毛，这里面有血管的你不要拔。关起来，毛都被这些玩意打坏，都追着它打。一个月之后不要一个月，打半个月20天左右就可以放出来，就是有飞行能力。你要等它换毛，要等它休息。放飞了很多乌鸦，没有这么齐的。今天傍晚就在这里，继续抓。抓吧，哎呦，厉害！